西塞山怀古，作者刘禹锡。往尽流船下益州，金陵王气暗燃烧。千心铁锁定江底，一片寒欢出石头。人世几回常往事，山行依旧枕寒流。将今四海为家日，故垒萧萧落得秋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